要不就早点离开，要么就等久一点。就是半年就很尴尬，就是你辛苦生活这么久，半年这么久，生活这么久，然后就是领到一半的分红可以。谢谢。那你想看沙拉高丽菜是免费续加，沙拉酱是这个是胡麻鸡的是柚子酱，猪排第一口品尝原味搭玫瑰盐再加猪排酱，同时猪排甜酱给你是不用钱。有点不熟，然后一直被他的一直被老板啊那些前辈啊粉丝。面试我都多久？半年前，我只是一个被他面试的一个小伙子，然后就连我的名字都记得，很夸张。你看我光那时候进来记住那些学长的名字，我就已经花了很久的时间，我才终于可以完全记住了。